你谁啊？千岁，组长叫你去他办公室。哦。下楼帮我买杯咖啡，还是老样子，回来把这些文件整理好，中午之前交给我，笨手笨脚。什么态度啊？你还能不能顾总？您怎么过来了？不来还真不知道，公司里养了你这么一位大爷呀。千岁确实不适合现在这份工作，把他安排到总裁秘书的岗位。哎，好。现在去办。哎，好。对了，这个下班之前记得交给我。哎，好。梦想成真，盲盒男友，霸道总裁爱上我，这还愣着干什么？跟上。哦，这也太帅了吧！哎，听清楚了吗？不好意思，顾总，麻烦您再说一遍。我说今天中午我们去吃。哎，千岁。嘉豪，你怎么在这儿？哦，我来这儿签合同啊。自从我出国，咱俩很久没见过了吧？要不我请你吃饭吧？这……你好，我是千岁的老板顾城。哦，久仰久仰。不过这种私事儿应该不需要请示老板吧？我跟他可是从小青梅竹马，当时差点定了娃娃亲呢。那都是小时候的事了。私事确实不需要，但他需要。哟，没想到大名鼎鼎的顾总还会限制员工的业余时间呢，说出去会让人笑掉大牙吧？那我就要重新介绍一下我的身份，我顾城，千岁男朋友。切。哎，青梅竹马？不，就是小时候认识。哎，真的只是认识而已，顾总。算了，懒得听你解释。他刚才又贴你脸，又亲你，我也要。撒娇的时候，对你闹，是因为你对我。千岁，你干嘛啊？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是不是接吻就会消失？试试吧。这是我大学的时候。你的人生难道已经没有别的事情可以做了吗？分手吧，我爱上别人了。嘉豪，你神经病啊！谁会喜欢你这种人？让开！这次的盲盒不会就是那个渣男吧？哎，同学，教学楼里不能抽。你们干嘛呢？快走！教学楼不能抽烟，被主人抓到会被通报的。我要是不听呢？哎呀，哎你看好了，这是饼干，笨蛋。出来一下。有什么不能在这儿说的？没有机会了，他现在是我的。走，带你去个地方。千岁，我刚刚说的都是真心话，你愿意做我女朋友吗？怎么？你不愿意吗？反正盲盒都是假的，早晚都会死，有便宜不占王八蛋。果然一接吻就没了。宝贝，你醒了，快洗手过去吃饭吧。你真的不记得我了？我们去吃什么呀？你毕业会有什么打算啊？你信仰的，跟着去吧。只要你幸福就好。你也是我的梦想成真。想到给我买内衣呢？我看你都放在购物车里好久了，我去网上看了看，发现好多明星都在穿，里面还是轻薄的透气软支撑结构，不勒不闷热，而且是无尺码设计。第一次送你内衣啊，也不会因为尺寸而尴尬，面料自由拉伸，穿着可舒服了。谢谢。千岁，我们同居吧。你看这么大的房子，你也是自己一个人住，那我这边省下来的房租还能给你攒彩礼呢。再说了，你自己一个人住，我也不放心，主要是这样方便照顾你。好吧。来，多吃点。
你没房没车，还有2个弟弟等着上大学，工资呢只有千岁的1半，你能拿什么来保证他的生活？妈，不是说好不说这些吗？而且我相信他一定会让我过上好日子的。你闭嘴！我们家就千岁这一个女儿，他非要死心塌地的嫁给你，我们也明白。但我有个条件，你们如果能做到，我就不反对了。不管什么条件，我们都会证明给你看的。哎，你回来了？哎呀，赶紧做饭，饿死了。可是我不会做饭呀。不会就学。于千岁，我可告诉你，你要是不会做饭，不会做家务，我是不会娶你的。上个月房租也是我交的，我没钱了。你工资那么高，怎么会没钱呢？千岁，要不你回去求求你爸妈，让他把房子、银行卡还给你。你是他们唯一的女儿，他们肯定不忍心看你吃苦的。千岁，你听我说，我最近就是一时糊涂，我以前对你那么好，你都不知道他对我有多好。我发朋友圈说想喝奶茶，他又去排了很久的队买给我。我觉得再也碰不到像他对我这么好的人了。永远不要因为一个人只是对你好就跟他在一起，因为当他对你不好的时候，你就什么都没了。我没有别的要求，明天就去结婚可以吗？啊，我们不合适，我先走了。我们明天就去结婚可以吗？啊，有病吧你！哼。千岁，我让你去相亲，你上来就要跟人家结婚，你就是存心把人吓跑呗。你都29了，这些人是我和你爸精挑细选出来的，工作好，家世好，哪个不比你那个前男友？你俩都谈了6年，不还是说分就分？好，妈，不要再提他了，跟他没关系。你明天还有一个，你去给我好好想。慢点吃，不够咱们再点。说正题吧，我没有别的要求，明天就去结婚可以吗？可是我明天要出差，等我出差回来可以吗？哦。你爸住院怎么也不跟我说一声呀？你休息一下，这些交给我吧。放心吧。喂，中午吃饭了吗？没有。你声音不对呀，是不是哪里不舒服？没事，先挂了。跟客户说一声，合同明天再谈。你怎么在这儿？我来，我们去结婚吧。总会有一个人穿越风雨来爱你，好戏总在烟火里。